那今天的话，五货对流还是发展的蛮旺盛。那目前的话，在大台北地区，还有桃园一直到南投山区跟宜兰山区这边，五货对流的情况是相当的明显。那目前这些的对流云系都还在持续发展当中，所以雨量方面的话，目前都还在持续的增加。那截至下午三点为止的话，目前的话最大的湿雨量是在新竹尖石有来到61毫米，那台北的中正区有来到48，那新北的新店又来到47毫米。那这些地方目前的雨量都还在持续的增加当中。那稍早的话，气象署已经有针对大台北地区还有桃园一直到南投山区跟宜兰跟花莲山区发布大雨特报。那未来的话，会随着雨量的增加，这个特报的区域也会在有机会再扩大，那等级也有机会再提升，请多留意。那至于未来降雨的趋势的话，在周四之前大致上都还是大太平洋高压的影响的一个势力范围，不过明后两天太平洋高压的强度会稍微减弱一点，所以明后两天午后雷阵雨的现象会比今天来的更为的明显。那明后两天的话，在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有东北部跟东部地区，还有东南部的山区，都容易出现局部的短暂午后的雷阵雨的现象。那尤其是在明天的话，明后两天在中部以北地区跟其他各地的山区，还是容易出现局部性的大雨，而且在中部以北地区下雨的时间可能会比较长一点，有机会延续到晚上，都还有机会出现一些比较局部的短暂阵雨。那明后两天的话，风向上也比较偏向是一个东南风的环境，所以明后两天在花东地区、恒春半岛在非午后的时段，可能也是还是会有一些零零星星的短暂阵雨。那到了周三、周四这两天的话，这个太平洋高的势力会再度增强，所以午后雷阵雨的区域会比较缩小，剩下在中部以北、东北部跟东部地区，还有其他山区，还是有一些局部的短暂午后雷阵雨。那整个量值跟明后两天比，相对来说会减少比较多，那下雨的时间也会比较缩短，就局限在下午这段时间。那风向上还是比较偏东南风，所以在台东、恒春半岛在非午后的时段，还是会有一些比较零星的一个短暂阵雨的状况。那到了周五、周六跟周日这三天的话，风向上会转比较偏西南风，所以到时候在中南部地区、恒春半岛不定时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其他地区大致上是维持多云到晴的天气。不过午后的话，在中部以北地区、东北部、东部地区跟其他山区，在周五之后到周日这段时间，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雷阵雨的现象。那除了降雨方面的话，今天的话温度上各地都是蛮偏高的哦。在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有东半部地区，大部分的县市都有来到36度以上的高温，特别是在今天的云林、台南、高雄还有台东这边是有出现局部38度以上的高温的现象。那最高温是在云林斗南这边的话有来到38.5度，那台南的后壁又来到37.7，那另外台东金峰有来到37.6度，而且在台东这边是有焚风的现象出现。那明天的话，温度上还是比较持续比较偏高，不过明天水汽上稍微比较多一点，而且风向上转也比较偏东南风，对，但迎风面的云量上可能稍微多一点，所以东半部地区出现36度的高机会稍微下降一些。不过明天在西半部的中南部地区啊，大台北地区，明天还是有机会出现局部36度以上的高温。那至于未来一周的温度的话，大致上都变化不太大，都持续是比较属于高温炎热的一个天气。那未来的话，大致上都可以来到大概33到35度，尤其是在中南部地区还有大台北这边，还是比较容易出现局部36度以上的高温。那提醒大家，未来周的天气都是属于比较高温炎热，那午后雷阵雨为主的一个天气形态，尤其是明后两天午后下雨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有机会延续到晚上，而且大雨的区域会比较广，包括在中部以北地区跟其他各地山区，都会比今天来的更容易出现局部性的大雨。那再来就是明天的话，温度上还是偏高，尤其中南部、大台北还是会有局部36度以上的高温。